管乐，哎，不对，我现在该叫你嫂子了。哎，小婉能交到你这么个不着调的朋友，可太不容易了。你俩好去吧，你俩。周周，别叫我小明哥，咱俩都是海盗迷。哎，就你迷上个真海盗，我祝你百年好合。姐，哎，二爸，别操那么多心思，歇会儿吧，你就。老婆，我实话告诉你，我跟你在一起，我真是我做过最好的决定。我感谢你们4年9个月零3天对我的照顾。 但是我不想再拖累你们了，求你们了，放我走吧。我一定会扮演好舞女的角色，让大帅的夫人赏识我。只要我能够接近他，我定会拿到情报。明白，保证在舞台上大放光彩。 夫人，我今天迷死你。你好，哇！你好，自我介绍一下，我是这个舞厅的演员小婉。 你好，我是管乐。今晚的演出是我来演，他们跟你说了吧？说了说了，说来了一位特别优秀的演员。没有没有，然后就让我休息啦。<笑>我收拾收拾东西，我就走了。啊，好，你来。好好。哎，我怎么都不能演啦？对。 死活不能演，是，高低都不能演啦。明白明白，那你好好演吧。好，别辜负了他。谁呀？我的舞台。好好对待他。好好好。哦。 怎么看你有点眼熟，小婉，你不是走了吗？我回来，给你伴舞来了。开始了，给我撞了。夜上海，夜上海，你是个不夜城，花更尽，春香香，歌舞升。 青春，回味，回，回。
回味着夜生活如梦初醒。没开声，嗓子都紧了。夏湾女士，哎，谁让你上台的？嗯，有人召唤我。谁？我的舞台。你跟他说话，他能理你？不不不，这是一种比喻，就是那种心灵上的连结，你能懂吗？明白明白。啊，那你闭上眼睛，听听他跟你说了什么。走。他说的舞台。明白。嗯，我得走。对，你得在这儿。哎，对了，你放心，我就在这儿演一天。你不用安慰我了，来替换的演员都是这么说的。你一天呀他一天，我失业就在一瞬间。你再演下去，我失业也在一瞬间。好了，收好了，快走吧。啊，哦，嗯，谢谢啊。没事儿。那个，啊，再见，再见，快走，再见。还有两个节目，完全来得及，完成任务，大放光彩。你真的不能再演了，再演下去会出事儿的。我不演才会出事儿。为什么？因为我的表演欲望已经顶到这儿了，我不演我啪我就爆炸了。我才要爆炸了，其实我是我是有特别工作的人。出游了你都你听不懂我说什么没有？你说你是特工。嘘，我也特工。你也特工？我特别能鞠躬，谢谢大家。谢谢大家。我没跟你开玩笑。演得挺像的。站住。略。站住。略。略是什么意思？略略略。谁都没有办法阻止我上舞台。我的呀。是你逼我的。麻醉五分钟，睡会儿吧。小婉女士，小婉女士，夜上海，夜上海，你是个不夜城，我的脸就是个像。我就知道剂量不够。还有最后一个节目，我的光彩
被迫。上海从来没有过这样的双人表演，大帅夫人邀请二位演员去补上一句。成了，小文女士，还真是特别能鞠躬。不好意思啊，给您打了麻醉。放心，没有任何副作用。对了。不要担心你的舞台，你在哪儿都会大放光彩。押上韵了。If you can make your mind up, get started. 有机会看演出。千年之前，一条白蛇险遭杀身之祸，幸而被一位小牧童所救。千年之后，白蛇修炼成人，决定以爱偿还救命恩情。青儿，你看，徐公子摘草药的样子，好帅啊！姐姐，要不你还是配副眼镜，当个眼镜蛇吧？讨厌。快去跟他说，我没准备好，快去说说说说。青儿不行啊，可以的，好，快去，你别老怼咕我行吗？怼我七寸了，我不怼，那我去。啊，走了。姐姐姐姐姐姐，妹妹妹妹妹妹，和许仙表明心意就这么难吗？哎，害羞，哎，着急。停，收，说了多少次了，不要在人间摆尾弄姿，一看就是修炼不够，回去修炼去。不回，许仙都轮回九世了，这一世好不容易是个人了，那下一世谁知道是个什么东西？你就别犹豫了。我这不是犹豫，这是爱情的拉扯。你根本就不懂。我怎么不懂？两千年前，我被人当成蛇皮裤腰带拉扯过，差点要了我的命。咱们说的不是一个扯，那你就别扯了。姐姐，快去跟他告白吧。我是要跟他告白的呀，啊！但是他现在离我太远了，已经到湖的对岸了，啊！所以改日吧。这有何难？来！我怎么回来了？我不都到湖对岸了吗？许大哥，哎，姑娘，你怎么知道我姓许呀？
你别管，我姐姐跟你有话说。好。姐姐，人呢？不好意思啊，我姐姐比较羞涩，我去找找她。姐姐，姐姐，许大哥，啊，你看到一个白衣女子吗？她没看到。不好意思啊。没事。走。哎呀，你去哪儿了？青儿，你也太着急了。你也太磨叽了。感情这个东西，他得慢慢来，他不能着急。你想啊，我们两个来才刚认识。我怎么又回来了？多慢？不是这个慢，你快先让他走。哎呀，快也不行，慢也不行，你到底要怎么样嘛？我也不知道，可能我根本就没有那么喜欢他吧。哇，他说他不喜欢他，他说他。谁信呀？你摸摸你的心，热辣辣的，热不是很正常吗？可我们是冷血动物啊，蛇，爬行类冷血动物，著名神话《葫芦娃》中最大的反派。是不是扯太远了？扯太远了。好吧，好吧，我承认，我很喜欢他。那你一会儿见他就这么说。你别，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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别。我走了。来，唰一下就过来了，为什么呀？姑娘们，我不知道说什么，快去说。许公子啊，走。我真想走啊。走。回来。走。我这手怎么开花了呢？还腿怎么还不听使唤了呢？哎，姑娘，你听我说啊，我不是个轻浮的人，我正儿八经中医啊。我怎么在他面前法术都不灵了？你快先让他走吧。娘。哎呀，谁能想到，一个修炼千年的大白蛇，在一个中医面前，折了。哎呀，青儿，你就别笑话我了，我也不知道为什么。我一见到他，我就什么都说不出来了。那我帮你说呀，你来。哎呀，又来了。姑娘，许大哥，我跟你说个事儿。我姐姐闭嘴。什么意思啊？什么意思啊？几个字儿啊？四个。第一个，他什么什么？哎呀，过、哎、他心脏。有问题要找我，那没毛病。我专治疑难杂症，我老中医。不是，咱俩换位置，来换位置。什么题呀？哎呀，姑娘们，不好意思，我玩进去了。哎呦，这也太可爱了。啊，姐。姐姐，你什么眼光啊？他本来相貌就平平，这一筷子还不太灵。你见了他之后，你那法术也不灵。你们俩多好呀，我们俩在一起就是不灵不灵的。你不灵不灵，你也得先告白啊。哦，对啊，但是告白它是需要氛围的吧？什么氛围？湖边儿、小曲儿、细雨儿，什么都没有，告白不了。我有，你又有了。来。哎呀。这个雨怎么老跟着我呀？光临我呀！你这，哎呦，青儿，你看你，他身子弱，着凉了怎么办呢？公子，你撑上伞。哎呦，使不得。哎呀，你就撑上吧。哎呀，咱敢与姑娘同撑一把伞呀！哎，你就别跟我。姐姐，氛围这么好，你快说实话，说实话呀！啊，实话了。姑娘，不好意思啊，我姑娘，哎，姑娘，哇，
不是那个姑娘，你不要误会啊，你姐姐的实话我是听不着了，你这实话的姐姐我就给你撂这儿了啊，我什么都没碰啊，告辞。羞。哎呀，姐姐啊，你就是太紧张了，太紧张了，你要放轻松。好。青儿，你说，要不然就再等等吧。别等了，一等又是一千年，我们女人有几个一千年呀？你看你，眼角的蛇皮都皱了。那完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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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青儿，你看啊，他二十来岁，我1800多岁，姐弟恋这个他一定会介意的。这不一样，你大三抱金砖，那许仙找了你，他算是发了。那你刚刚说我眼角蛇皮皱了呀？那不一样啊，姑娘们，这个药应该能治石化。好了呀，好了就好。没好透啊！我帮你，你怎么帮我？上身。哎，徐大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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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听我说。姑娘们，我再去找点治甲亢的药啊。别别走。啊。许大哥，我喜欢。哎，蚊子，出去！姑娘，哎，你是怕蚊子吗？我死了。哎，他给我比了个这个是什么意思啊？他给你打了个叉。啊？那他是不是以后再也不想看到我了？不是，姐姐，我不是故意的呀。青儿，你怎么能上我的身呢？我是为了你好啊。有你这么为我好的吗？哎，你们不要吵了。我们姐妹说话，你插什么嘴？走。哎，算了，是我自己没用，把握不住这段缘分。那你不打算告白了？其实能这样远远地看着他也是挺好的。我们走。走。不行，我一定要帮姐姐告白，上许仙的身。来，白姑娘。那许公子，姑娘，你是不是有什么话想和我说？是，我其实想说，我想说，我，哎，姐，青儿，刚刚许仙过来找我了。是吗？那你们聊什么了？他笑得我心里发毛。那人类在喜欢的人面前就是会表现得很奇怪。真的吗？嗯。可是我还有一点点担心。别担心了。我不担心了。好了。好。姑娘，年龄这一筷子我想得很开。我就喜欢岁数大的。我说完了，该你说了，姐姐。他刚刚还叫我姐姐。那你跟他告白了吗？我太激动忘了。忘了？不行，这回必须得告白，必须得说了。好，好。我哦，哎，哎，许公子，我真的有话对你说。其实我，青儿，啊，你先走。啊。哎，你去哪儿啊？其实这些话我想了很久了。我青儿，啊，走啊，我们两个，加。徐公子，虽然我们认识不久，但是你在我心里已经很久了。比我想象的还要久。这些话我想了很久。其实我喜欢我。
枪！哦，你给我出来！哦哦哦，姐姐，你卡住我了！你走，静静，你平时玩就算了，今天敢玩到我的头上了是吧？没有，回去反省去！哦，姐姐，我不是故意的。姐姐，你听我说呀。其实我是喜欢许仙，但是喜欢就一定要告白吗？你有没有想过，如果他拒绝我了，他不喜欢我怎么办？我喜欢你啊！没完了是吧，青儿？锦锦，我真的知道错了。我真的喜欢你。从第一眼开始，每次跳到这儿，我都很开心。凶！你们两个真是，啊，渴死我了！哎呀，姑娘，哎呀，哦，谢谢啊！哎哎，星儿，哎呀，这，哎呀！姑娘，花开富贵。欢迎光临赤壁厅就餐，祝您红红火火，鸿运当头。我是赤壁厅的专属服务员，至尊宝，请问您现在点餐吗？啊，我一会儿再点吧。那行，菜单给您搁这儿了，你有事叫我。好，很高兴为您服务。哎，大哥，你到哪儿了？我怎么跟你说的啊？我今天要约会，要浪漫，我让你给我订个西餐厅，你给我订一什么厅？妈，赤壁厅，还至尊宝，这根本就不配套。哎呦，气死我了！你现在立刻马上给我出现！哈哈哈哈哈哈！主公莫慌，微臣驰骋情场多年，今日一战必助你大获全胜。兄弟，你穿的这是什么东西啊？自你对小婉姑娘一见钟情已经一年多了吧？你好好说话，你先把这衣服给我换下来。一年间，你面对这段感情优柔寡断，两人关系毫无进展，是或不慎。哎呀哎哎哎哎哎哎，所以我叫你来帮我嘛。那你说我一会儿该怎么办呀？我要不直接跟你表白吧？你喜欢他吗？你这不废话吗？那你确定他喜欢你吗？我不太确定。是呀，你都不确定，你表白万一被拒绝了，是不是连朋友都没得做了？不至于吧。孙子兵法有云，谋定而后动，先胜而后战。战什么战？我这谈恋爱又不是打仗。胡说八道，恋爱就是一场战争。兄弟，这受了多少情伤，都让人伤魔上了。人小婉马上就到了，你能不能先把这衣服给我换一下？干嘛？有人。不，你是个什么东西啊你啊。Hello, 林峰。Hello, 小婉。实在不好意思啊，我刚刚被家去拉班，班去拉家，拉去加班去了。啊，没事没事，你要是上忙特别班的话，一会儿咱撤完了，你可以先吃。先坐吧，先坐吧。好，赤壁厅。啊，哇。哎，这是什么东西啊？小婉，你先坐，我给你介绍一下。兄弟兄弟兄弟。他快到了，他已经坐下了。啊，小婉，这是我好哥们张唯一。小婉姑娘，啊，你好。你别见怪啊，他这人平时穿衣服就是有点啊，古风是吧？我有一个朋友也很喜欢，帅的。好高的情商啊！我的好可爱啊，我不行了啊。哎，我现在该干嘛了？点菜啊，让他先点。小婉，你看一眼菜单，看看想吃点什么哈。好好。这有何深意啊？主公，你吃不了辣。如果小婉姑娘点菜不辣又不贵，正说明她一心为你。哦，此乃投石问路之计。啊，我吃什么都行，你点吧。好一招反客为主，这招也不行啊，你这计啊。莫慌，让我来点。服务员，
点菜，至尊宝为您服务。给我你干嘛去了？刚才隔壁厅一直在叫服务员，您是？我点菜啊。哦，您是客人是吧？不好意思，穿得跟我们家服务员似的。您吃点什么？鸳鸯锅套餐。哎，得嘞。就你叫至尊宝是吧？啊，我记住你了。哎，唯一跟我的一个朋友特别像，是吗？都挺有性格的，我都担心他嫁不出去。嗯。啊，我不是这个意思啊，我这个人吧情商比较低，你就当我什么都没说吧。情商怎么又变低了？我的好可爱啊，一会儿高一会儿低的啊。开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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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红红火火鸳鸯锅来了。哎，哎哎，辣锅冲哪儿啊？啊，冲我吧，他吃不了辣。啊！菜马上就来啊！兄弟，你品出什么来没有？他是不是喜欢我？主公切莫轻举妄动，在刚才短短几分钟之内，他分别使用了反客为主、无中生有、指桑骂槐，好一套连环计。喂，你在说什么？此女绝对不简单，背后必有高人指点呢。你想太多了，别一惊一乍的。既然来了，何不现身一见呢？我这哪儿还有别人呢？宁叫我负天下人，休叫天下人负我。婉月，我朋友来了。你干什么呀？怎么穿成这样啊？不是说好了今天来当你的军师吗？那你这有点太吓人了吧你？主公啊。我们中埋伏了，好像瞒天过海。告诉你个好消息，你先把这衣服给我换了。我确定他喜欢你，你真的？我全都听见了，死丫。那我去表白吧，不可不可。为什么呀？谁先说，谁就输了。小婉姑娘，哎，这位是？哦，我来介绍一下，这个。这就是我刚刚提到的我的好朋友管乐。啊，管乐是吧？你好，你好，我是林峰，这是我哥们唯一，他俩穿的还挺搭。你咱们先坐，来，先坐吧，先坐吧。咱们人齐了，先提一杯吧。你就是林峰是吗？啊，是。总听小婉提起你。啊，是吗？哎，你是不是喜欢小婉？嗯。兄弟兄弟兄弟，他问到我脸上来了，我该怎么回答？我想说我想说我想说出来了。不行，谁先说谁就输了。那我韬光养晦，卧薪尝胆。我怎么吞吞吐吐的？是就是，不是就不是嘛。林峰喜不喜欢小婉不重要，反正小婉也不喜欢林峰吧。嗯，经理经理经理，他扎到我心里来了，我想说我想说我要说出来了。不能说不能说，谁先说谁就输了。那我按兵不动，以退为进。支支吾吾，是就是，不是就不是嘛。开个玩笑，何必认真呢？坐。我去催催菜。坐。还是催一下吧。坐。干嘛催呀？已经很坏了。我又不是真的会法术。喂，你干嘛？哎呀，林峰，你这料里边怎么有辣椒啊？哦，你吃我这个吧，我这不辣。哦，谢谢。小婉是知道林峰不吃辣的啊。对。你怎么那么关心他呀？因为我喜。喜什么？小婉，你糊涂了！我当年就是犯了这样的错，我们女孩就不能太主动啊。那怎么办？喜字我都已经说出来了。看我的。喜什么？喜不得的在我卡的他们这些很素，他们这些很素。哦，我踢一杯啊。本月兄弟
刚刚那一趴是什么东西啊？好一招莫名其妙，事情变得有趣了。来，小婉吃个虾。哎，他不能吃虾，他海鲜过敏。你怎么知道他海鲜过敏啊？因为我洗。洗什么？周公大义啊！我就是你的前车之鉴，谁先说绝对没有好下场啊！那怎么办？喜字我都已经说出来了。莫慌，看我斗转星移。洗什么？洗洗不了。西西错的错的错的，西部的绿街我看的当街上喊着喊着，再来老板一个，黑一个黑一个，哇哇，你的那个声音是怎么发出来的呢？想学啊？加个微信，回头教你。来啊来啊来啊！哎呀，这空调开这么冷，你还扇扇子啊？啊，我需要随时保持冷静。哎，小婉，你冷不冷？你披我外套吧。哦，你呢？我不冷，你没事，你披上吧。谢谢啊。哎呦，哎呦，手手，哎呀呀呀！怎么了？你干嘛给他披外套啊？我怕他感冒啊。感冒就感冒呗。感冒难受啊。难受怎么了？反正你又不喜欢他。我没说我不喜欢他呀。那你就是喜欢他。周公。兄弟兄弟兄弟，我要怎么回答？我默认了，我竟然中了他的美人计，难怪他要加我的微信呢。那我帮你把他删了。不可，我想留着。主公，今日你我兄弟二人共病丧于此，今生于何生量啊？罢了，罢了。我说，我全都说。且问，我还有锦囊妙计，待我釜底抽薪。张小婉，哎哎，我在。听闻。你曾经有一段7年的恋情，最后无疾而终。今日对我主林凤扭扭捏捏，你是不是忘不了那个男人？一派胡言！啥时候的事儿，你都没跟我说过。那时候咱俩还不认识。没事，我不在乎。扶不起的阿斗啊！既然背景调查，哼，谁没有啊？左林凤，弄的。好嘞。传闻你上次分手之后至今单身，今天对小婉支支吾吾，是不是忘不了上一段感情？我是。哎，我不是。不是你就跟他说。我说什么呀？说你喜欢他。说你喜欢他。你先说。你先说。你先说。你别勾了我。谁勾了谁呢？咱俩这。行了。别闹了吧。吃饭。红红火火给您加馅汤来。给您加馅汤来。哎呦，碰了吧？哦，没事。我看看，我看看。哦，没事没事。你现在感觉不到疼，你赶紧摸耳垂，摸耳垂能好点，能降温。你赶紧摸耳垂。好点了吗？好多了。我要不让冰块给你拿点服务员过来。说呀。说呀。你先说。你先说。说出来。说出来。说呀。说呀。说呀说呀，说实话。我喜欢你。他俩同时说的。咱俩算平手。那你愿意？不愿意。那你可以？我可以。你可以什么呀？我什么都可以。什么时候能吃他俩的喜酒？那吃喜酒总得先结个婚吧？结婚？那也就是说，真正的战争才刚刚开始。主公，你干嘛呀？主公，你且稍坐，待微臣为你打出一片江山，看我给你拨出一个未来。至尊宝，击鼓助阵。关月姑娘，你我虽一见如故，但无奈各为其主，得罪了。请吃饭管乐。
你是希望他们二人白头偕老的，对吧？那是自然，所以有些事情要先说在前头。同意，张小婉。哎，我且问你，以后袜子谁洗？我洗。不可，左凌峰，以后地板谁拖？我拖。不可，张小婉，以后一周我跟我主林峰可以喝几次酒？看他喝完酒后几点回家？10点之前。太早了，太早了，菜还没上齐呢。张小婉，我再问你，吵架谁先道歉？谁错谁道歉。左林峰吵完架第二天要不要哄人呢？吵架就不能过夜的呀。那他做不到的事情，能不能别随便承诺？你在说什么呀？他能不能每次吵架别总玩失踪？别闹了，咱吃饭吧。坐。这事儿跟你俩没关系。他能不能别总是把分手挂在嘴边？他能不能吵架的时候别只讲道理？他能不能别总是敷衍我？他能不能别总是否定我？谁会否定你啊？你没经历过，你根本就不懂。你怎么知道我没有经历过？你了解我吗？那你了解我吗？那让我了解了解了。怎么了解？谈恋爱吗？来呀，谈呀。来呀，谁怕谁呀？谁先说呀？谁先说谁就输了。我喜欢你。你确定吗？确定。那你追我。好。再不追追不上了。啊，他搞体育的。哎呀，真好。是啊。哎，你说的对啊，他俩是真般配。那咱们这一季应该叫明修栈道，暗度陈仓。哎，所以他们真的不知道咱们俩在一起过？不知道，那会儿咱俩还不认识他们呢。哦，哎，刚本爷说咱们俩分开之后你没再谈恋爱，真的假的呀？我根本没那闲工夫。你呢？你后来找了吗？没有。怎么还不找？你不是着急结婚吗？你耽误了吧青年，还好意思问呢？你看我这眼角纹，你看，你看，你看。没事。天空有一只飞翔的海鸥，海上有一群自由的水手，心中都以为自己是罗密欧，手上握着朗姆酒。突然一道闪电，海神在我面前降临，拔出手中的宝剑，它是我的战利品。等人质家属交了赎金，我带你们去多拉布列店好好快活快活。大副敬我们的船长，喝。二副敬我们的船长，喝。人质敬你们的船长。喝不动了，肚子有点不舒服。大副、二副，人质就交给你们两个了。船长放心，出什么事儿我来扛。两位人质，船马上就要开了，如果船开之前我还见不到钱，你们知道会发生什么？这歌也唱了，舞也陪你们跳了，求求你们千万别伤害我们，赎金马上就到。而且我从小就是个海盗民，你们的规矩我懂，走了之后绝对不能出卖你们，因为我们也没看见你们的脸，是吧？我这不就看见了吗？就你们现在这个处境还在这讲条件，我告诉你，就算赎金到了，能不能走也要看我们船长的心情。卑鄙无耻，出尔反尔。哎呀，好吵啊。我看你的舌头是不想要。老婆别睁眼，不能让他们看见你的脸。第一次见面看你不小婉。婉约西王寡冤。弄疼你了吧？没事。亲爱的，亲爱的，亲爱的，是什么情况啊？二夫，什么情况啊？来来来，给你介绍一下，这是我的老公左凌峰，凌峰，这是我最好的闺蜜管月。Hello， 凌峰。Hello， 凌峰。Hello，Hello。这闺蜜啊？对。那既然都熟人，是不是能给我们放了呀？行，你等一下啊。哎。咱们俩多久没见了？多久？
4年9个月03天，你记得可真清楚啊！对，你老婆记得可真清楚啊！哎，老婆，老婆，你等一下啊！哎，你最近在做什么呀？海盗啊！这不把你俩给绑了吗？哦，对，瞧我这脑子！你呢？你怎么来这儿了？你把我俩绑来的呀！你瞧我这脑子！你看咱这脑子，既然都是熟人，先给我们解开吧！等一下。凌峰，钱不到你走不了。不能，这我老婆闺蜜。你确实走不了啊！你不知道你有多值钱，这么一大笔钱，你有吗？啊，用不用我给你添点儿？这也行啊！你又这样，我又哪样？你以前就这样，你瞧不起谁呀？我自己能行？你行什么行？你就别跟我犟了。就是你别跟人犟，你怎么跟我闺蜜说话呢？我这不顺着你说话呢吗？我的闺蜜。只能我来说，管月你可真好，行吧，兄弟，不懂了吧？女人心，海底捞啊！哎，老婆，老婆啊，你这……哦，对了，你结婚了吗？我又聊起来了吗？这我连男朋友都没有，为什么呀？说来话长。啊？什么？大夫，哎。钱到了吗？没有，没有。你好舒服啊！坐累了，站会儿。干什么？两位，你们也听见了，船马上就要开了。我要是还见不到钱，我就把你撕啊！没好透。哎，船长，船长，老公，老公。你没事吧？你还记得我呀？你等一下啊！我这年轻人，船马上就开了，我的赎金怎么还没送来呀？里边的海盗听着，我是人质家属。哥，我在这儿呢，哥。臭臭，哥给你送钱来了。你别叫我小名，哥。你还好吗？我还行。弟妹还好吗？她呀。他可太好了，太好了！我进来了啊，我先加个班，那我也先回归一下家庭。哟呵，挺懂规矩，自己戴着头套上来了。我和我弟从小就是海盗迷，所以我懂你们的规矩，我绝对不会看到你们的脸，这不就看见了吗？管乐，张唯一，管乐，张唯一，你俩认识？何止认识？为什么？为什么？为什么？不是这样的，不是这样的，不是这样的。为什么？为什么？不是这样的。有话说，没话说。为什么？不是这样的。看来是没话说。怎么了，管乐？他谁呀？嘿，是咱哥呀。我知道，哥，你是谁呀？我是管乐男朋友。啊？前男友。我们已经分手了。哦，分手是你自己的事情，我还没有同意呢。我管你同不同意。我不管你同不同意，反正我都不同意。哥，咱说点正事吧，你把赎金给他，放我走。好，以前的事情不提了。关月，这钱拿着。等会儿，这什么东西啊？分手费吗？这是我的赎金呢，老婆。谁稀罕你的钱？我稀罕。拿着你的臭钱走。那是我的钱。好，我走。管乐，你别后悔。你回来。你回来。这可是你让我回来的。我叫你回来没用呗。我这辈子再也不会走了。去你的。哎呀，好了！哎呀，烦死了！好甜呀！啊！不要走，兄弟，不懂了吧？爱情大魔咒，你上一边去。小月，这钱拿着。哎，是不是拿了钱了？是不是？放我走。等会儿。为什么等啊？一手交钱，一手放人啊？小婉。这钱你拿着干嘛？你结婚我都没随份子。那这不行不行啊，你这不行。哎呀，小婉你就拿着，这是我们两口子一点心意。是这是什么？这
是一码归一码，这是你辛苦赚的辛苦钱。哎呀，这是给你的饭碗钱，我不要，你拿着，我不要，你拿着。行吧，老公，你看非塞给我，拿到我这儿来了。老婆啊，你是不是不想让我走？老公，你点醒我了，你不是从小就喜欢当海盗吗？我有一个想法，我们留在这儿。咱们都当海盗，咱们就不走了。好，这样我们以后每天都能在一起。对，你说呢？家里边你说了算。来，你给我翻译翻译，他们仨什么意思？谁 say stay here what 的？你谁？谁能放我走啊？里面的海盗听好了，我是海军大将，你们已经被我们包围了。让你们不放我走，现在海军来了，你们一分钱都拿不到。滚！海军大将的名字我早就听说过，今天咱俩好好会会他。管乐，小心啊。嗯，兄弟你放心啊，我没事啊。谁问你了？看，看着。爸，爸啊，爸，嚯！儿媳妇，儿子，海盗，儿子，海盗。林峰，我知道你从小是个海盗迷啊，但你跟海盗打成一片，你要气死爹啊！你看清楚一点，我这被绑着呢。好你们这个海盗啊，居然敢欺负到我儿子张唯一，我儿子左凌峰头上，我张佑维绝不答应。哎，等一下，你为什么姓左呀？我跟我妈姓，行吗？你们谁是谁弟弟？你上一边去。今天我替天行道，为民除。叔叔。嗨，爸，他就是管乐。叔叔好，我漂亮。哎呀，愣着干嘛呀？快坐呀！快坐。哎呀，管乐，别愣着，给爸倒水。你是姑娘？对对对。哎呦，这姑娘真懂事啊！做什么工作呀？海盗。哎呀，巧了，叔叔是海军，咱都是海字辈啊。爸，管乐也是我最好的姐妹呢。那凌峰，你跟你哥这又是兄弟又是连桥啊，好一个双喜临门呢、啊！还有没有个正常人了？爸，八字还没一撇呢。怎么没一撇啊？我不给你彩礼钱了吗？那不是借给老二当赎金了吗？哎，赎金，对你终于说回来了。钱呢？哎，在我这儿呢。小婉啊，你哥呢？现在他这么一个爸，嗯、这事儿你不用跟我说，不是一码归一码。这肯定是我哥的彩礼钱呀！哎、小王懂事儿、啊，彩礼钱，谢谢爸。管乐，爸给的。不要。哎，他还不要。爸给你就拿着，你就别客气了，拿了我家的钱，赶紧放我走。怎么跟你嫂说话呢？怎么跟我闺蜜说话？那是我赎金呢、啊，那是彩礼。凌峰，你怎么这么不懂事儿呢？你哥多大年纪了啊？再往后拖，那什么时候是个头啊？孰轻孰重啊？孰轻孰重啊？哎呀，好，这钱你要不要的话，叔叔可就扔了啊！不要了，别别别，那我就收下了。谢谢爸。哎呀，这就改口了，这就完了。小婉，这钱你拿着。干嘛？这份子钱你必须得收着。你看，哎呀，爸，来来来，还你钱。哎，懂事啊，儿子。哎，彩礼钱，谢谢爸。管乐啊，爸给的。哎，这打上圈了，这还小婉，哎，份子钱，你看你爸，哎，还你钱，真懂事儿子，哎，彩礼钱，谢谢爸，管乐，哎，爸给的，我的赎金呐、啊，份子钱，我的赎金，还你钱，我的赎金，彩礼钱，我的赎金，爸给的，份子钱，彩礼钱。爸给的，赎金赎金，我的赎金，他就不能是赎金，什么意思？就是不想让我走呗。对，明白。船长，你出来，你掉坑里了。我的赎金到了，放我走。哦，钱呢？钱呢？没有。大富，你看见了，我钱是不是送到了？没有，你们为啥不让我走？我自己找钱呢。哎哎哎哎
给我。你等会儿，凌峰，等会儿。等什么呀？我等很久了。管乐，哎，不对，我现在该叫你嫂子了。哎，小婉能交到你这么个不着调的朋友，可太不容易了。你俩好去吧，你俩。冲冲，别叫我小明哥，咱俩都是海盗迷。哎，就你迷上个真海盗，我祝你百年好合，姐。哎，二爸，别操那么多心了，歇会儿吧。你就，老婆，我实话告诉你，我跟你在一起，我真是我做过最好的决定。我感谢你们4年9个月0.3天对我的照顾，但是我不想再拖累你们了，求你们了，放我走吧。去甲肾上腺素1毫克，颈腿，来准备出颤，继续，300焦。谢谢你，严大夫，但我累了，我想走了。Giving you a reason to fight, and you're not gonna take what they've got to give, and you're not gonna take your will to live because they've taken enough, and you've given them all you can give, and love won't save them.不走了，不走了，不想走了，行吗？不行，大哥，你钱都交了，我的家人还没有放弃我，我也不想放弃。嘿嘿，你这样让我工作很难展开，你滚一边去！你必须走，抄家伙！新郎不是流氓，啥意思啊？你得让他们能进来呀、啊！哦，还得进来？对呀、啊，对对对，哎呀，哎呀，你歇会儿吧，他们还有20多分钟才过来接亲呢。那不行，万一他们提前了呢？我作为你最好的朋友，作为今天唯一的伴娘，我一定把这个门堵得严严实实的，不能让他们轻易进来。行。哎。小婉，锤锤 ，Oh my God！ Look at you！ 你怎么回来了？你不是在国外吗？我不得回来给你当伴娘啊！为了回来，倒了30多个小时的飞机，我从法国飞到美国，美国飞到泰国，泰国飞到新加坡。哎呀，辛苦你了！你看，我不回来。连个堵门的人都没有，有啊，哪儿呢？这被你拍在门后边了。Sorry， 嗨，来，我给你介绍一下，这是锤锤。嗨，锤娜丽莎，呀、yeah. ，你发小啊？对，小时候没事就锤你的锤锤锤娜丽莎。呀、yeah. ，你今天也是伴娘啊？对，我和小婉从小就约好，长大要当彼此的伴娘。嗯，这位伴娘，你是啊？我是小婉最好的朋友管乐。
Oh my god, best friend. 没听说过。小婉，没听你提起过呀。我说过他寡约。哦，寡约。对，你这是寡约。寡约，寡约你就知道了。Got it。 先坐。这是小婉给我起的爱称，他平常叫我寡约，让我叫他修啊。那我就是冲啊冲啊。我们好搭呀。快先喝点东西。哎呀，我可太幸福了，结婚当天两个最好的朋友都能来当我的伴娘。 Oh my god， 两个伴娘，都是你最好的朋友。那谁是首席伴娘呢？哪有什么首席伴娘啊，开个玩笑。哦，行，你们先休息会儿，我去通知我老公让他再加一个伴郎。好。哎呀，我两个最好的朋友。晨晨，好呀，你有什么不懂的问我就行。OK， 毕竟今天我是首席伴娘，这婚礼都是我一手操办的，我跟小婉也认识十年了。你要论年份吧？啊，这首席伴娘得是我。怎么说？因为我们认识18年了。我跟他也会认识18年的。那到时候咱们就是26年了。那我跟他也会认识26年的。那到时候咱们就是34年。35年加八。45年加八。67年加八。84年加八。哎呦，再见吧。怎么唱上歌了？没，你这朋友挺逗的。你也不赖，走吧你。来来来，趁他们来之前，咱们三个先拍张照片。OK， 行，这儿哈。来来来，一二三。再拍一张吧，刚刚没拍好吧？来来来，一二三，哇吼！再来一张，再来一张吧。都罚你。来，一二三，谁？再拍一张。来来来，这样，好好拍。嗯，一二三。行了，这挺好的，你们选吧。哎呀，天哪！哎，这就挺好看。No， 这个。哎，我这拉链开了，谁能帮我拉一下呀？我在。谢谢啊，我这个头发有点散了，要不然你来。我去，啊，谢谢。好了，这我手上有点死皮，谁能帮我抠一下？我去，哎呀，我的左膀右臂缺一不可。今天我的婚礼有你们两个在才算完整。Yeah。放心，小婉，今天你就踏踏实实当你的新娘，其他的事儿就交给我。门呀！哎，婉约，你快把婚礼的流程给我介绍介绍，我看看有什么能分担的。好。哎呀，首先是新郎登场，没咱俩事儿。然后就是新娘登场，她拖尾很长。Got it。你拖左边，我拖右边。好。然后是交换戒指。懂。我托盘，你来递。然后就是我和小婉的合唱，接下来是父母上台。合唱。请问上一个环节是什么？啊，父母上台致辞。No， 再上一个。我和小婉的合唱。Stop。就是这个，你和小婉的合唱。啊。Sing a song。那么请问在这个环节里我能信点什么呢？哦，这环节你什么都不用信，你就听就行。好，下一个环节。啊，这样我建议咱们三个人可以一起合唱呀。那不行。吹吹，我不是说不带你，主要这歌确实比较冷门，而且也比较难。我俩练了两个多月才练好。练了两个多月。你不信你给他唱两句。听我说，手牵手跟我一起走，创造幸福的生活。我是有点冷门。昨天已来不及，明天已经过去，今天交给我好吗？啊哦哦。
今天你要嫁给我，今天你要嫁给我。加进来，咱们一起唱。那后面没什么环节了吧，管乐？有，新加了段双人舞，是我跟新郎的吗？不是，你和伴娘的。什么时候的事，我怎么不知道啊？你不用知道，兴致来了，咱们就要跳。不是，咱们得排练呢。别管，直接来。来什么都没有，我爱。到我这来。都是我的歌。咱们一起跳吧。小婉。过来，过来，过去。嗨，一起跳，手给我，过来，红女，嗨，那么过去。这婚礼有你们俩算是热闹了。我是说有你们是我的福气。累了吧？不累，一会儿比点什么啊？不是，干点什么啊？鞋，藏鞋，他们马上到了，鞋还没藏呢。我来藏。不是，你们俩别争了，咱们随便。干什么呀？哎，去哪里？过来。我是首席伴娘，得听我的。我是首席伴娘，得听我的。从小陪他一起长大的人是我，现在陪在身边的人是我，陪他一起补课的人是我，现在陪他加班的人是我。他第一次失恋是我安慰的，现在老公是我把关的。我是首席伴娘，我来。是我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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是你们两个能在，我真的特别高兴。你们都是我最好的朋友，都是最棒的伴娘。小婉，好了好了，我知道，他马上就到了，咱先把鞋藏一下，行吗？好的，快快快！老婆，门堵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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门，来，那我应该去哪儿了？嗨！嗨！嗨！大哥。啊，嫂子对你多好啊！你说这门都没堵，哎，鞋也没藏啊。是，嫂子来把这鞋子。不是，想去呀、啊？不是，哎，这位老师，这位美女，鞋子不给我们一下，不是，非得赖你就抢。过去，跪。什么玩意儿跪下啊？跪下。过去。哦。不能让你们轻易的接走小婉，除非答上了我们的问题。对。你问我大哥啥问题都答上。来，请问。小婉最喜欢的颜色，粉色。最害怕动物，青蛙。最听不得的话，呱呱呱。来，上难度。上难度了，小婉数学最低一次考了多少分？38分。桌位上放了几个盲盒？17个半，因为有个坏了。小婉第一个网名是什么？海水里的冰。最爱听的话，姐姐好年轻。早起必须喝一粒 QQ 星。还得是你呀、啊、大哥，要不说你结婚早了，要不说你结婚早，还得是你呀、啊、龙啊，我刚说完跟大哥，我不定了，我这严佩伦。还有最后一个问题，小婉最好的朋友是干啥呀？干啥呀？今天是不是我结婚呢？是。那我结婚以后家里头是不是得听我媳妇的呀？对呀、啊，这个问题是不是问媳妇你答呀？哎呦，真有心啊！我答，好，我回答。嗯，我最好的朋友是，是，哎，哎，不是，啥、啊？哎呀，嫂子，你说给我抻啥样了？磕腿了。最好的朋友是。啊、哦！不听了，白磕了。突然就不想听了，我也不想听了。哎，你大老远回来一趟，你不容易。你陪他走入社会这么久，得你试。你是 Never mind。哎，你是两位，两位，既然达成共识了，那我们是不是可以
严佩伦，你以后可得好好对小婉。小婉从小在我们这儿就没受过什么委屈，你以后要是敢对她不好的话，我们就散。哎，明白，明白，我们都明白啊。那我们等一下，他这感觉是我坑你。你们一个陪我长大，一个长大了陪我，你们都是最好的。小婉，好了好了，现在能放心了吧？那我先去结个婚。行。啊！结婚。照个照片吧，好不好？来来来来来，拍照看这儿啊！3、2、1，娶媳妇儿了！管乐，今天有你在，我这个选修课必过。小婉，我在这个学校里是没有在乎的人了吗？管乐，快快快，起来起来，地上凉。哎呀，实在不好意思啊，你看让你来给我演了个地主。哎呀，我也实在没办法，我真是找不着男舞伴了。我，你男朋友左凌峰呢？指望不上，刚托举了我一下。正骨去了，要么说呀，还得是咱俩。你看，你看，多轻盈，多默契呀、啊！也就是你，小婉，这要是别人，我能去给人家演狗地主啊？好，好，好，管乐，这样，等考试完之后啊，我请你吃一个月的饭，不用，给你拿一个月的快递，用不着，我帮你追张唯一。哎呦，看你的样子。哎，胡子要开了。哦，好，小婉，嗯，你说台下会不会有人认出我，然后告诉张唯一是我演的狗地主？不能，一个选修课根本没几个人来看。是吗？嗯，你看，你，来啦，是左凌峰，他来了。你看。左凌峰带着张唯一来了，第八排正中间，真好。你没事吧，管乐？我没事啊。啊，吓死我了！我还以为你特别担心你这个形象被张唯一看到。什么都别说了，来，姐妹，爱你。小婉，今天考试好好考，加油，加油。什么意思？你干什么？你演出快开始了，我得下去看你演出啊！这是什么意思？你是要走是吗？我走什么走呀？我跑！管乐，姐妹有难你不帮？我帮。那台下坐的是谁呀、啊？坐的张唯一吗？张唯一是谁呀、啊？张唯一是隔壁，是我心尖儿尖儿上的人。哎呀，管乐你，哎哎哎！但是我的考试它也迫在眉睫儿尖儿啦。小婉，今晚张唯一还约我一块儿吃饭，我俩的窗户纸马上就捅破了，我在他面前建立了一学期的女神形象。哎，你觉得他会喜欢上一个狗地主吗？一位爱情大师说过，如果要是一个人喜欢你的话，他就会喜欢你所有的样子。哪个大师说的？何书桓。渣男。哎呀，婉月呀，你虽然扮演的是一个狗地主是吧，但是是好看的，是漂亮的，是有魅力的，是骗人的。婉月，我承认是有些许不堪啊，但是你想啊，张唯一坐在第八排，你打扮成这个样子，他能认出你来吗？对呀，对呀。哎呦，喂，什么？
现在吗？好，我马上到。关悦，你的演技太浮夸了。好的，我知道了，我马上到。哎呀，你不要再演了。小婉，我真的出事儿了。但你拿的是我的手机。被发现了。行了，快来。哦，小婉，我胳膊断了，演不了了。是什么意思？哎，脚也扭了，啊，头也断了。小婉，我真的演不了了。婉瑜，芭蕾舞已经开始了。哎，师妹，你们是第一组啊？啊。哎呀，傻哥们，狗地主啊，快点准备一下吧。小婉，你看。咱师哥都没认出你来，张唯一更认不出来你了。可是真的来不及了，你得帮我，你得帮我。认不出来吗？认不出来，快快快！哎呀，行吧。啊。加油。机会，下一次咱俩好好跳。那我刚刚在台上，我了，好吧。小婉，左凌峰，千万别跟左凌峰说是我演的狗地主。我知道，你快去吧。他什么都跟张伟一说。行，我就快躲起来。小婉，哎，凌峰，你怎么来了？这我呀，我来给你加油来了。谢谢你啊。我不是让你带着张唯一打球去了吗？你怎么把他带这儿来了？你忘了，我这腿脚怎么打球啊？哦，对啊，瞧我这脑子，在台下等我啊！忙忙忙。小婉，啊，我有话想说。啊，那你快点，快说，快说。哎，就刚才给你伴舞那哥们儿呢？啊？怎么了？不是，哎。他刚才在台上干嘛呢？那不是给你添乱了吗？哎，我觉得我上都能比他强。不许乱说啊！那你都不了解情况，人家也有人家的苦衷。哎，不是，哎，你等会儿。哎，怎么我帮你说话，你帮他说话？我是不是误会了，凌峰？误会什么呀？不是，你我现在给你解释不清楚吗？解释什么呀？啊，回头别说了吧，都懂了。什么呀？哥们儿，跟哪儿呢？什么东西？出来聊聊吧。哎呀，我跟你说，你，哦，藏这儿了是吧？行了，你让开。凌峰，你让开。我胳膊折了。我腿断了，我脖子也扭了，我给你跳个 party 啊，凌峰。行，你为了他不惜跟我扮演小傻瓜是吧？不是呢，你回头听我解释。你告诉张唯一吧，你跟他说是我。哎呀，他是为了来帮我。哥们儿，你谁呀？就让我给张唯一带话。张唯一是我哥们儿。哦，张唯一也知道你俩的事儿。行了，别在这添乱了，你站住，先走。你让我走，你别后悔。哎呀，你走开点。哎，你说他怎么能没认出来？你看到了吧？不知道，我就说认不出来。你都不来追我，我都追不上你啊！你这腿脚挺利索呀，你快出来！你快点、哎！我们老师说了，无关人员不得辱骂你。我不是无关人员，出来！我是他男朋友。快点！你别学我说话。哎呀，我的天哪！哎，这下你能放心了吧，管约？
放心了，放心了，对不起啊，小婉，惹你和凌峰不高兴了。没事没事，我下去跟他解释一下就行了。嗯，现在能好好帮我了吗？能，走。第八排，认不出，快走快走。加油。又怎么了？啊，张卫一从第八排换到第二排了。你转过来，关燕，我不，不能背对观众啊！不行，小婉，干什么？我下去想个办法。这舞伴都下去了，你还跳什么呀？老师，我自己也能跳。一搭二搭三搭四五六七八搭二搭二。老师，我刚刚一人分饰两角。老师看出来了，他觉得自己挺厉害是吧？你舞伴呢？没有舞伴了。那没舞伴就不干了，这科就挂了吧。谢谢老师。棒棒棒！我来了，来什么了？棒棒棒棒！有舞伴也不看了。来，第二组同学们准备一下，马上就你们了。老师，让我们俩再跳一次吧。别跳了，快下去吧，我们老师都生气了。师哥，帮帮忙啊！放个音乐，师哥。我怎么帮啊？走，我帮帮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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先不跳了，管乐，小婉啊，快跳！是张卫在那看着我，不跳。找什么唯一啊？张小婉才是我的唯一。什么？跳！十分！哇，谢谢老师，谢谢老师，老师，我不给分还得跳。谢谢，快走，快走，快走！哎呀，我的妈呀！关云，我跟你说，刚刚咱俩在台上那段炸了。小婉，跳的太牛了，还得是咱俩。我跟你说，刚刚你的那个，棒棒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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棒，太感动了。啥也别说了，关云，我跟你说呀，嗯，张文一认出我了。啊？怎么了？他说他洗洗什么？我说什么来着？我说什么来着？谁会不喜欢我们家管乐？卸妆卸妆，我收拾收拾。好，打扮漂亮点啊！晚上你陪我去吃饭吧。你们俩吃饭，我去什么？我不去。我都陪你考试了，啊，那你结婚我也得陪着你呗？当然了呀，那合着你老了去养老院我也得陪着你？那肯定的，就是说你干什么我都得陪着你呗，不然呢？你谁呀？我是小婉呢。我谁呀？婉月呀。我们俩是谁呀？小婉婉月。我可不演狗地主，那你要演我要演一个好看的、漂亮的、穿旗袍的。哎，我想演一个白蛇。那我演一个军师。那我想演海盗。好，反正只要是我们两个人，